这种病竟会让2个器官互相影响，您知道吗？当然呢，我们反过来讲，心脏就像水泵，它是负责把血泵到全身，当然也泵到肺里，然后呢去做氧气和二氧化碳的交换。当肺的血管变窄之后就需要更大的力气才能把血就挤压出去，所以时间长了，心脏就累坏了甚至就是跳不动了就是我们所说的心衰表现。所以说这就是一个相互影响的恶性循环。对，肺不好影响了心脏，心脏不好又再去影响肺。你说的就很对。这位患者到底是得了什么病，竟让他只剩下半年的寿命？结果呢，又过了2个月，这个时候就不是那个突然一下了。怎么了？就越来越喘不过气，严重了你想这么多年下来，再加上抽烟，然后支气管炎所以呢，咳得越来就是越频繁甚至咳痰的时候发现里面有带血丝。哎呦，这个时候他自己也知道不对了。又不想让姑娘看见，然后呢，就是悄悄去看了大夫，大夫说你这个情况肺心病，得住院。一切精彩内容尽在本期的《名医有话说》。学中医，爱中医，用中医，真受益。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名医有话说》，我是主持人江山。坐在我身边的是御医文化普及的积极推动者和传播者杜丁杜主任。您好，杜主任。珊珊老师好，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杜主任，我昨天刷到一个视频，哎呦，看得我都觉得可揪心。什么事儿其实是一个阿姨，她就是在那儿哭诉，说她老伴儿得肺心病很多年了，长期受到病痛的折磨，最后人还没留住。然后我就觉着看这视频吧，这阿姨的状态就挺揪心，挺心疼的。哎呀，听你这么一说，我都能想象出来那个场景，应该是很让人动容。你看，你这是刷手机就看着，你都觉得心里难受，是吧？是。哎呀，其实说起来，你看我们搞临床工作的这么多年哎呀，这样的瞬间吧，其实经历了不少。虽然说起来呢，你说我们不是患者的亲人家属，但是每一次吧，就是遇到这样的事情的时候，都会感觉到很惋惜，很心痛。你们见的病人是最多的，是，所以说今天也想替广大的患者朋友问问您就这个肺心病，它能不能治好，就是根治？哎呀，我明白你想说的这个意思。那既然说到这儿，这样咱们今天不行，就要给大家好好讲一讲这个肺心病。好我们给大家来科普一下当然呢，珊珊，首先我想先问你一个问题。我们说肺心病，它的全称呢，我们叫肺源性心脏病。那你觉得，你既然说它能不能就是把这个病彻底解决了，对吧？那它的根源，我们对吧？治病寻根嘛。究其根源，这个问题是在肺上还是在心上？要我说，这应该是2个都有。它既然叫肺心病，那应该是肺病和心病都有吧？这又怎么理解呢？我昨天看完那视频之后，我还真是用手机查了一下这个肺心病，说是肺病是基础，然后心病呢是属于肺病给严重化导致的一个结果。我不知道对不对？你说的这个就对了。就一点毛病没有了杜主任，但是再往下的其他的更专业的东西我就不懂了，专业性的知识还是得您给大伙儿讲一讲哈。行，其实就像你说的，我们讲肺病是基础，还是肺先出了问题到最后累积连累到心脏，然后呢发生了不可逆的我们很遗憾的事情那么其实它的一个基本发病逻辑就是肺生病，然后造成缺氧，然后心脏连带着受到了致命的影响。那么第一个，肺生病了，就比如说像老慢支或者是慢阻肺这都属于肺病。那么这些病会让肺的呼吸功能变差就好像这气管被勒住了空气呢就是新鲜的氧气进不来，二氧化碳也出不去所以呢就会出现第2个问题，缺氧肺当中的毛细血管网络就会产生应激反应
啊，然后呢，导致肺组织肺泡就像皮筋儿一样啊，收缩状态，然后呢，血管变窄，慢慢的血管壁就会增厚变硬啊，这个就有点像那个我们浇花的那个软管的水管啊，然后呢老化啊，变硬变窄啊，这是一样的道理。那么最后呢，心脏因为缺氧啊，心脏受不了，就会一步步被压垮啊，因为肺的血管已经变窄了，那么心脏通向肺的血管压力呢也会越来越高，然后心脏呢得把血啊泵到全身，那么在进入给肺供血的过程当中啊，就得更加拼命的用力，那么时间一长，心脏的肌肉啊，它就过度用力啊，就会越来越厚，那么到最后啊，心脏就累得实在不行了，最后啊就罢工了啊，那么就引发一系列的像水肿啊，就是上不来气的这种憋闷喘气等等一系列的心衰症状啊。当然呢，我们反过来讲，心脏就像水泵啊，它是负责把血啊泵到全身，当然也泵到肺啊，然后呢去做氧气和二氧化碳的交换。当肺的血管变窄之后啊，就需要更大的力气才能把血呀就挤压出去，所以时间长了，心脏啊就累坏了啊，甚至啊就是跳不动了啊，就是我们所说的心衰表现。所以说这就是一个相互影响的恶性循环。对，肺不好影响了心脏，心脏不好又再去影响肺。哎，你说的就很对啊，因为肺部的病变它持续的存在，那么心脏就会始终长期处在一个高负荷的状态，所以这两个就是互相关联、互相因果啊。肺心病的这两个特征啊，一个叫渐进性，就是它不是今天和明天突然一下像那个猝死一样，它没有那么快的速度啊，但是它是一点一点的蚕食我们的身体。第二个，这就是不要看它慢，说温水煮青蛙，但是它出现的一个问题叫不可逆性啊，心脏功能下降了，会出现呼吸困难和心力衰竭，所以到最后就是走到了生命的终点。这个后果就很严重了，我们必须得重视起来。所以我们就回到了你最开始问到的问题，就是肺心病到底能不能根治？是的啊，那么从目前来看啊，理论上来讲，以目前的医疗手段还做不到。但是目前的观众朋友们也千万别灰心啊，还是那句话，任何病症只要干预的早，也都是能很好的控制住的啊，只要两边同时调理，同时维护，我们也是能够最大程度的延缓病情啊，而且甚至能做到基本上和我们正常人差别不大啊，就是包括你像我接触过的肺心病的患者，早期啊查出来就开始进行规范的治疗，那么最终啊其实也能够带病生存这么10年20年也是能做到的。所以说关键在于早期是不是能够提前诊断，是否能够有效的干预。对，这就说到点子上了。所以杜主任，我在想这肺心病早期到底什么样，我们好提前准备啊。首先啊，如果感觉到经常性的呼吸困难啊，倒不一定说就是心慌，就是憋气，就是呼吸困难啊，然后呢有咳嗽啊，或者是总是有痰啊，如果这个过程当中还发现有下肢、腿部或者脚踝这些部位的什么呢水肿，可能不严重啊，你去查了一下肾功能也没有问题，不是肾脏出问题了，就是你说摁吧，好像有个坑，但没有像说一摁一个深坑起不来啊，没到那样的一个程度啊，但是开始出现了乏力了，偶尔有心慌心悸了啊，那么这个时候有些人甚至会误以为，哎呀，我是不是这几天感冒了？啊，这么长时间这个感冒了，这怎么还没好？你看我这咳了多久了？不一定，因为这个时候可能就是我们肺心病开始发生形成的一个早期求救信号。那么这个时候就应该
上医院，最好做一个相对详细的检查，这就叫早发现、早干预、早治疗。发现症状就要早干预，发现症状就要早干预，发现症状要早干预。对，这样的事儿我得说3遍啊，所以大家千万别忽略了。往往这小病呢是最容易被忽略的，然后慢慢就发展成大病了。是的。说到这儿，杜主任，这2天有不少的观众朋友给您留言，都说听了您的话，病情有好转。我记得其中好像有一个肺心病的患者，是吗？咱们要不在节目上也放一下这位患者的留言，您看，可以啊。那这样，小卢你找找看一个肺心病问题的患者朋友的一个留言，你找一下。好，杜主任您好啊，我是您的忠实粉丝，不知道您还记不记得我？之前呢，我找您看过病的啊。我之前呢，总感觉这个胸闷呼吸困难，还经常咳嗽、咳痰气短，有时候睡觉呢都睡不好真是太难受了。你要跟我说这个肺心病早期，还好听您的话重视起来了。像您经常说这个小病不重视就会拖成大病的。你要给我推荐的方案呢，我也一直是在坚持。激素方呢加抗心口服液，我坚持用了2个月左右，就几乎没有什么症状了。睡觉呢也一直睡到天亮，现在完全不担心了，真的非常的感谢您，杜主任。听了真是觉得太好了。我想您作为大夫，听到患者顺利康复，真是没有比这儿更开心的事儿了。是。杜主任，要不您给我们讲讲，为什么这基础方加上抗心口服液的方案就能这么有效呢？你要这么一说吧，就是他一说，我原来看过，我还真是大概有这么一个印象首先这个基础方我们还是要从它的组方配伍上来看龟甲胶、黄芪、人参能够让我们补气养阴、健脾益肾这时候呢，它还能够控制和减少呼吸道感染的一个风险。包括呢打基础、平衡阴阳，这个我想大家都已经知道了。是。那么康心口服液里边你看丹参川芎以活血化瘀、益气通脉为主重在是改善微循环。咱们说了，肺部的那个微循环出现问题了也就说白了，能够减轻肺部血管的阻力，来辅助降低肺动脉压。所以基础方和康心口服液，这2者的这么一个配合，就相对来讲呢，就能够比较好的。虽然说不能说很快，你看他用了得有2个月了，对吧？不是说我们是一喷完了，对吧？山滇醇喷完了，我就能出来气儿了，对吧？我们5秒钟就能起效，这个呢，你看2个月左右的时间，但是也还是能够比较理想的缓解了他的这个呼吸困难乏力等等一系列的症状。明白了。看来这个治疗方案对于肺心病确实是有很强效的治疗作用。而且我相信呢，这个屏幕前可能也有不少肺心病的患者朋友，是不是有比较严重的但是不管您在哪个程度，我也想说，不要放弃因为很多的医生，当然也包括我在内就是我相信从医多少年都会遇到过不少肺心病的病人而且呢，你像我们遇到的各种程度的、多严重的都有那么有的时候我们发现好病的关键，当然用对药及时用药，这是很关键的，同时一定需要我们患者有一个良好的心态，这个也很重要。太对了，老观众都知道您治了那么多的肺心病患者，那么有没有让您就比较印象深刻，我觉得忘不了的病人？哎呀，你要说这个吧，说起来还真有这么一个，但这个确实比较久远了，那得是20多年前。那是真忘不了。对，因为这个事儿呢，给我留下的印象真的特别深刻。这个患者呢，连姓儿你看我都记着，他姓钱，这个赵钱孙李的钱，说起来吧，他的那个情况呢特别复杂。怎么回事他？他是水泥厂的一个工人。跟妻子结婚呢本身就不是很早，就比较晚。这个但又一直没有要孩子，后来呢好不容易有了一个女儿，然后呢就这么一直这么多年过下来女儿到上高中，你说他也50多岁了，对，这时候家庭出了个变故。为什么呢？他妻子工作
好像是做了一个当年是做什么销售工作，做什么，反正是工作做得挺好每天就是忙的就是不可开交经常出差然后呢也不着家，也不知道什么原因，反正也可能是过够了，也可能是嫌弃就是你天天在家一个工人又没钱，反正突然有一天就提出来要跟他离婚。这个患者呢，就是他本人呢，就是性格是相对应该比较懦弱的一个人就他可能就觉得，哎呀，是我自己，你看我确实对吧，能力不行了，确实没挣多少钱，现在挣了钱了，反正就可能有这样的原因吧。但是他就想说，你看姑娘都这么大了，干啥呀？就说是能不能不离？说不行。就是咱们哪怕就看在孩子的对吧，就别离婚了，行不行所以可能这也是当年吧，这种情况好像还比较普遍。您说的是一般都是那个女士不愿意离婚，像这种男士不愿意的确实少。所以呢，后来这个好像就是发生了一些什么家里面的争吵的情况，吵起来了。女的呢就是意思说你一天成天灰头土脸的，每天身上全是水泥面子的，对吧？你说你挣几个钱，对吧？我跟你也过够了主要就是这些，可能就是咱不说这些就是他要就是说我跟你离婚，然后姑娘我带走的就是说白了就是因为姑娘还没成年嘛女儿的抚养权是要归我这一下呀。这个老钱就急了，说离婚可以，你怎么样都行，姑娘我绝对不能让你带走。这是个好爸爸，肯定不能让。但是他这个妻子就说了，说女儿跟着我，我能给她各种各样好的生活，各种各样的什么什么，我能给她找辅导班，我能给她找老师，反正各种条件。你看你呢？你在水泥厂这么一辈子，对吧？你有什么出路你给孩子攒了多少钱？有什么？反正就是说白了，意思就是姑娘跟着我，我能让她好；你跟着你能给她什么呀？这个理儿好像是对，话都是这么说，但是哪个亲爹舍得自己闺女啊？对呀，所以这老钱就特别纠结你如果说把抚养权给他，孩子呢确实一想可能条件比较好但如果跟着自己呢，那我能亏待孩子吗？对不对？你天天的你在外面跑销售，你天天你是挣钱，你能顾了家吗？对吧？你一说就是我给孩子找辅导老师，你有多长时间能陪孩子呀？那对孩子的关心肯定不如自己是，他这个姑娘还特别聪明很懂事因为他当时后来来住院的时候呢，就是跟我们说过嘛，就是他之前有一个特别不好的习惯，也是形成诱因的一个最重要的原因抽烟。哎呦，好抽烟烟瘾特别大，因为他来的时候就是我这么讲吧，就是那2个手指头就是焦黄，经常就一看就是那个手指甲都是那个，就是焦黄的，变色了，就一看就知道，就是按咱现在不礼貌的讲，那就是个老烟鬼。但是呢，抽烟你知道吗？一抽烟姑娘就烦，一抽烟就是不抽，就是然后小的时候就说，他说我小的就是姑娘小的时候就说了，爸爸抽的那烟吐出来那个就像妖怪然后呢给他就是只要看见抽烟就给他掐了，然后呢再把家里面烟偷偷给藏了所以呢就是直到后来把烟呢就是都泡水里面了，后来就是家里面干脆抽不了了，就是怎么办呢？就是回家不抽，在哪儿呢？在单位抽。就是怎么讲呢？就是说这话的时候吧，就是他也就是笑着说，幸福的小烦恼。对，总之就是说这个小棉袄，爸爸还是非常爱他的，也很贴心但是为什么我们说了这么多？我记得特别清楚的原因就是他给我说了这些问题。我们大家看，说这些跟生病有关系吗？有关系吗？都有关系因为这段时间他的情绪状态就特别不好。不是说再疯狂的抽烟，不是这个然后呢，就是情绪状态很差然后呢，咳嗽为什么咳嗽？因为你想，水泥厂那个粉尘本身也比较，就是粉尘比较大。他以为是，哎呀，到这么多年了，多多少少可能都有这样的情况，也没有太在意。就是到了有一天，就是突然的，在那个除尘设备旁边，就是突然一下上不来气，喘的就感觉要窒息了工友说一看说老钱你这怎么回事的？医院就是
就这么说，这赶紧给他就上医院然后到医院之后呢，说要不你做检查，就是当时那个时候还不像现在有 CT 什么的，说你不行，要不你是那个拍片子，就是给点就是定喘剂之后，你知道吧？我得留钱给姑娘这姑娘学费还没挣够呢。哎呦我的天哪！哎呀，这个你想就到这种程度，太揪心了。但是这不行，有病得看，这要严重了那更不行了。对呀，所以当时就是简单处理完了，也没有太在意，用了些药说我就是可能感冒有点累了，歇一歇吧，回去了。结果呢，又过了2个月，这个时候就不是那个突然一下了。怎么了？就越来越喘不过气，严重了。你想这么多年下来，再加上抽烟，然后支气管炎，所以呢，咳得越来就是越频繁甚至咳痰的时候发现里面有带血丝。哎呦，这个时候他自己也知道不对了。又不想让姑娘看见。然后呢，就是悄悄去看了大夫，大夫说你这个情况肺心病，得住院而且你这个住院的话，你这个情况也比较复杂说呢这个我住院要怎么样，说能到什么程度，说你这个情况不太理想。说为什么说这个事儿呢？就是说你家属呢不行，跟你家属聊一聊。找家属了。那你说这他妻子来吗？不能来。跟他闹离婚的能来吗？说这姑娘有个姑娘，那我能让我姑娘知道这事儿吗？小呢说你就跟我说吧究竟我这到什么程度了？结果大夫跟他说了个什么事儿？说你这个情况你不赶紧治最多半年。哎呦，这么严重了？对呀，这样了还要什么抚养权？命都快没了。所以他当时一下子就崩溃了。那肯定崩溃就不知道该怎么办了后来还是别人说你不行，你上中医院呗。看看有什么好办法。你看看中医院有没有，看中医有没有什么办法？万一没准有一些别的方法呢，然后费用也不那么高呢。对吧？因为那时候不像现在我们做手术换肺干啥，我们还有一些方法，对吧？所以当时就刚好我接的诊，然后我一看他的那个基础检查报告和相应的我们的诊查之后，确实很严重。那么这个方案，治疗方案，首先第一个肯定是住院，不能拖，再拖下去可以讲命都没了。那命丢了，你这说白了，你什么你想看姑娘想什么没有意义。对，这对。你知道吗？就是当时我记得特别清楚，你想，如果按照我们俩年龄差来讲我都其实得管人家叫叔叔，我那时候才多大呀，对不对？我才30出头他就当时就是一个大男人，当时眼泪就下来了。哎呦，他说我大夫，我真没想到我这个问题这么严重这个我去西医那儿，人家已经给我判了死缓了你看看我求求你有没有什么办法，哪怕能让我多活2年，我姑娘再有2年就能考大学了，我就想能看着她能上大学，我就这么一个愿望。可怜天下父母心，真是。哎呀，所以当时我听的时候吧，我也挺难受我说你这种状况了，你还想着姑娘，你得先想你自己呀，对吧？所以这就是给我说了，就我们刚才说的这么多，为什么？哎呀，就是我听完之后吧，我就当时可能也是因为年轻吧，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去更多的安慰他，我就很直白的说，我说这种情况，我真的没有能力说保证你一定能坚持到那个时候但是我也希望你不要丧失治疗的信心。那么只要你治疗的决心够，心态调整好，你知道吗？我当时也是就觉得说好像也有点初生牛犊不怕虎的感觉。我说你就是哪怕这我觉得就是我们治好了10年8年也没有问题。就我也其实当时有点冒进，想安慰一下他，其实也有这个想法。当然确实这么说完之后吧，他确实听完之后吧，心里舒服点，对精神为之一振吧。他说那这样大夫我治，我听你的我住院，我好好治。就是你说怎么办，我一切都按你的来。所以说是怎么个治疗方案，怎么去治呢？
为什么我说这个印象深刻？还有另外一点，就是说，现在来看当年的那个方案，不成熟，但现在这个方案是已经很成熟了。哦。啊，但是因为当时一个，确实很年轻，经验也不足。当时呢就尝试着，一个是，中医嘛，把我们原来的传统应用的古方，还有一些经典方这个去做结合，给他用了好多种方案去尝试。也就是在那一次，我还真是无意当中发现了，就是现在的基础方和这个神仙不老方，当年呢实际上一个是我的家传方和这个什么呢，就是我们的宫廷传承方就是把这两个方子的结合，发现了不一样的或者说理想的一个效果。可以这么讲吧，也相当于是很多年前我第一次无意中尝试用到了这样的一个联合用药的方案。当然因为那个时候没有像现在有归期肾永康熙，那时候没有成方成药，是，所以只是把两个方子联合到应用，然后呢就汤药汤剂的方式来进行治疗的。就是那个时候用的是归期参露汤和神仙不老方的组合。对，还真是这样。那个时候功效怎么样？你看老钱其实他在水泥厂这个粉尘比较多，实际上他尘肺一来而去的跟他吸烟也有很直接的关系，所以呢出现的就是开始是慢阻肺，后来是肺心病身体基础是被严重破坏了，所以呢我们现在大家知道了需要重铸健康基础，对吧？用基础方呢补气固表，增强免疫力、体力，调节免疫机能，改善心肺的功能，最重要的不能让它发生感染。是一感染人可能马上就没了。然后呢降低发作频率，扩张血管，缓解呼吸道的这个问题。那么再用到的说神仙不老方，按照现在我们经过药理研究知道了，它能改善微循环能够益气通脉，减轻肺部血管的阻力所以当然这里面其实还有一些我们具体要看，比方说像当归能够通过抗氧化和调节免疫，减轻气短的症状当然那个时候我们一些比方说安插碱呀，那个时候不像现在有很多更先进的药物包括地高辛呋塞米就是我们也在联合应用因为要帮助老钱这个患者吧，又要降低肺的动脉压，还要减轻水肿那个时候我们还有一个优势，那个时候我们有白花丹参注射液有白花丹参注射液现在没有了所以当时我们在住院期间，像白花丹参注射液都给上了就是干什么呢？增强抗凝效果又能很好的这个减轻，比方说像地高辛给出的那个心肌毒性也就是说我们当年就用到了这种中西医结合的方式，联合用药的方案应该说还是比较不错的解决了患者的问题。这么看真的是很全面。那用完之后效果行吗？老钱真的那是特别配合用药期间就是住院期间也是，而且我还偷偷跟护士说，你注意观察他有没有说好一点就去抽根烟或者怎么样。后来护士告诉我，一口都没抽。哎呦，真的就把烟都戒了。那真的是挺好的你看，你说真的是挺好的，对是吧？这见好了呀。为什么我说总有遗憾呢？就是他的肺心病确实是真的很严重所以到最后吧，怎么讲的，人还是走了，没留住，只是说，就是1年2次院，挺了不到2年的时间，只不过就是挺到了姑娘收到录取通知书，哎呦，考上大学了，对，姑娘很争气，考上了一个好大学，当然呢，这是已经过去了2年了但也就挺了2年，就是可能他心里的愿望实现了吧，也就算是可能走了，也就没有什么太大的遗憾了。但是其实对我们医生来讲吧，还是有不小的遗憾的。只能说死而无憾。但说实话，觉得当时的医疗水平，这个西医住院治疗能挺半年的情况下，我们选择这个方案，相当于多续命了1年半，这已经算是奇迹了。不能这么讲就是你要说奇迹的话，说实话就是纵然到现在到今天为止，我也依然没有更好的办法说能让它完全恢复
因为他的情况真的到那个程度已经很严重了，太严重了就是不是说我们竭尽全力，确实也无力回天了改变不了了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我们医学还在不断的研究、不断的往前去发展的一个过程吧即便现在我们有了鬼气神，我们有了抗心确实能够更好的让病情控制住，不再继续发展。但是我们客观的来讲，以现在的医疗水平，依然没有办法彻底的说根除这样的疾病，治好这样的患者。所以说到这儿再次提醒大家，真的要防患于未然我们说了很多次了。不能再愁了千万不要说我离生病还远着呢我不管，我这先享受当下，真的不能这样因为当事情发生的时候，无法挽回的时候，哎呀，再后悔真的是来不及的。是，确实得再一次提醒观众朋友平时要注意，保持正确的饮食和良好的生活习惯，尤其是这个烟能戒就戒吧。抽烟对身体百害无一利，发展到一定程度，这病来了，不能不当回事儿。那其实通过这个案例，我们也了解到中西结合、联合用药带给我们的好处，尤其是基础方和神仙不老方，根据患者的情况，我们再搭配一些适合的西药，中西这么一结合，就能达到一个很好的效果。杜主任今天给我们科普了肺心病还有如何判断早期的肺心病的症状等等，也希望大家能够有所收获。那么接下来进入今天的健康到我家。好，我们接下来马上连线第一位朋友。您好，这位朋友。您好。您好，杜主任好。嘿，您好。给您介绍我这个病情吧。行，好的。我是今年68。糖尿病2000年得的，现在已经20多年了。我去年关键就是我这个情况在什么问题上呢？去年3月份做了一个手术。手术是直肠癌。离肛门5公分左右后来把那个就把它去掉了。赶那个12月份吧，又回的漏，就是把它又恢复进去了。先不使带子那个，我明白，我知道你问什么？原来是造漏，后来又重新做了一个，就是回纳回纳以后吧，这都10个月了。你看12月份到现在是。9月份了吧，接近10个月了。就是我这个排便不好呢。一直不好，就是一天10多次。它老是一点一点的。不是多是多，就是一回排那么一点儿。对。还那个不成形，碎死抓伤的。就是这种情况。吃了些个药也不好。就是现在老是就这个样。现在最困扰的就是这个排便次数很多。对。这样您伸舌头我看一看，您往前一点。对。不，我看不见了。好，好，我知道了。现在是这样的。现在应该可能一天大概能有个10次8次上厕所的次数，是吧？那个啥，就是正常就是这样了。要如果吃的不合适，还得多。肚子吃点东西吧，肯定是脾胃的问题，这老咕咕叫。我告诉你咕噜不醒。现在是这样，就是说，第一个，直肠癌的术后，相对来说，它切除了一段。对吧？对，而且呢，它切除的这个呢，因为你在直肠的上段，对吧？所以呢，它相当于在这个什么呢？在这个结肠的下段和这个直肠的上段，在这个区域内，所以这个区域呢，恰恰呢，就是它是一个切除的这个部分，它是一个本来是可以存留、积存粪便的地方，就是包括我们说乙状结肠整个这个，它是这个地方本身是有一个功能，就是储存，知道吧？
结果呢，你刚好在这个区域去除之后，它就一般就很难存得上，就存不住，就好像我们老百姓说的叫直肠子了，到这它没有个兜底的，知道吧？所以直接就刺激，直接到了直肠末端，直接到肛门。哎呀，不行，我得上厕所，要不然就出来了，你知道吧？对，它就没有一个缓冲的地方了。所以这是第一个。还有第二个呢，那么做了这个手术之后啊，现在重新改道回来，原来是造瘘嘛啊，然后现在又重新回纳之后呢，这个过程当中它会造成一个叫肠积热，就是刺激啊，所以呢就是吃点东西或者尤其是稍微吃的不太对，马上就会产生肠道的更强烈的蠕动，那这不就更加刺激的排便的程度增加了吗？对不对？所以实际上是这两个情况合到一起的啊。这个呢，其实跟你的20多年的糖尿病并没有直接的关联啊。那么从舌象上我能看到的，一个是虚和瘀夹杂到一起的情况啊，所以我认为啊，现在你这个恐怕吃什么药物对这个问题都不太好解决。啊，就是比如说，哪怕就是用上类似像基础方，比方说归期参，啊，只能是有改善，啊，就是稍微好一些。什么叫稍微好一些？把肠积热症给它能改善一些，但是那个兜底的这个问题，它是一个生理结构发生改变了，你明白吧？啊，这个呢就不是用我们说口服的药物就能给它解决掉的，所以就是如果你用上归期参，你会发觉，哎，好像有点效，但好像又效果不是很大，啊，它就会出现这个情况。所以这种情况怎么办？啊，我们又不可能说再做个手术，再给它整个兜出来，能兜得住，对不对？啊，所以呢，现在实际上什么呢？就是我们只能叫重建或者再造原来应该有的，但现在已经去除掉了，切除这一段没有的那个功能，我们让别的肠道的，就是上段直肠的上段，就是结肠这一块，你知道吧？啊，就是降结肠和乙状结肠的这一段的功能，它来代替原来没有的，就是原来有现在切除掉的那一部分的功能，让它来代替，怎么办呢？这个我们就得要用外治的方法，啊。外用外治的方法呢，一个我可以给你开一个就是中药的方子，就是外敷，你明白吧？就是敷肚子啊，肚子和小肚子这个情况啊，就是整个肚脐周围啊，然后我们整个做一个中药的外敷，整个药包，明白吗？就是中药的药包不用熬，就是一副中药把它打成粉。装到一个药包里边啊，你可以缝一个布包，你知道吧？啊，缝一个布包，然后把药放在里边，然后呢放在这个家里有微波炉吗？没有啊，没有微波炉，你就这样，就是上锅蒸，把这个中药啊不用喷水啊，就是拿个盘子把这个药包放到盘子里边，上笼屉上蒸啊。蒸上啊，就是水开了之后，火大火开了之后上锅蒸，蒸上多久呢？蒸上5分钟，这个药包就是热的啊。然后你拿下来之后，拿个毛巾，干毛巾啊，给它包住，要不然就烫上了，不能烫伤。然后直接放在肚子上啊，用这个中药给它来做一个热敷，明白吗？好的。哎，这是一个啊，就是我们所说的这个中药外用的方法啊。然后最好是把什么呢？就是这个药包先敷完了，一会儿敷大概可能敷个10分8分，它这药包不就凉了吗？啊，你再上锅再蒸个3、2分钟，再把腰也同时敷一敷啊。就是腰和肚子、腰腹都要敷一敷，或者我们直接就做2个药包，
就是我给你把剂量稍微开的大一点，然后你抓一副分成2份儿，做一个前面敷一个，后面敷一个，同时敷，好不好？哎，然后这是一个情况，剩下呢就是什么呢？我原来咱们在节目当中给大家讲过，揉腹法，就是揉肚子。就这么揉。哎，揉肚子怎么揉呢？我告诉你啊，就是先顺时针，再逆时针，顺时针9981下，逆时针9981下，就这么揉，按住了啊，不用特别大的力量，就是但是不是贴着皮，得稍微有这个让肚子感觉到有力量的，我们手的力量这么去揉，每天至少得揉4次，每次至少得揉5分钟。啊，这样的话就是我们有外用的药，然后呢再有加上外部的这种我们自我按摩的这种操作方法，然后再加上口服的，口服的其实没有什么特别的。这时候口服如果有人说，哎呀，那你补充点益生菌吧，反而可能会加重这个问题。就是用益生菌可能反而会加重，所以我倒不建议您现在马上用太多的。现在有归期参吗？有那就用归期参，现在把基础先打起来，先把其他的组织器官的功能先护住就是我倒认为展示你吃其他的一些药物去做收敛止塞等等这样的一些方法呢，其实它就是肠道的它这个形态的功能不重建起来，它不是恢复，是叫重建。所以这个你用其他的药物恐怕效果都不会很理想甚至都没有效果，甚至还可能出现不良的刺激性的反应所以我的建议现在口服的药物就先不增加了，就是我给你开一个外用的中药方，然后呢你抓完之后呢，那个归期参可以用吗？可以用，归期参是可以用的归期参的用法就是早一支晚一支，那么它的作用干什么呢？就是因为你肠道现在这种状况，你的吸收肯定就不好。对，所以呢，归期参就是它得要把你现在5脏6腑的功能给你保护住你不能吸收不好，整个慢慢的人不就精神也不好了，状态也不好了，各个脏腑的功能都下降了，那到最后就不是一天上多少次厕所的问题了，就可能有别的病出现了，你说对不对所以呢，就说归期参我认为1天2支行了，不用再多，但是剩下就是外用的方法，好不好？好然后呢，你记住这一个药包可以用半个月，就是1天用2次，你可以用半个月的时间，然后半个月你再去抓一副，再来这么做，明白吗？就是反复吃。对，一副就是一个药包，不是用1天，可以用半个月，就是用2周的时间。好，然后呢，等用上1个月左右吧，看看什么情况或者说呢，再跟我们工作人员联络然后我们再看是不是需要调整，怎么再进一步的调整，好不好？行，那今天我们就说到这么多，好吧？那我这个药包怎么给我开？我会把处方开下来，让工作人员发给你好的放心吧然后呢节目我知道我们很多人有的时候看的时候呢，像您呢就是争取尽可能的还是把我们节目当中的一些知识用法呢能用得上不是说非得要吃很多的药而是包括你看我后面会给大家讲更多的食养食疗的方案方法，我们都可以去尝试的去做，来改变我们肠道的吸收功能，好吧？好的，行，那今天我们就说这么多。陆主任，好，那就这样，再见了。感谢了。好，这位朋友再见，我们也祝您早日恢复健康。那接下来连线下一位朋友。您好。杜主任您好。您好。哎呀，杜主任，我这是最近刚开始关注您的节目应该算是您的这个新观众太喜欢您讲的一个知识了就是最近我和我老伴儿现在是天天守着您的这个节目看，已经有这个新观众变成你的这个忠实粉丝了。哎呦，这个
不容易不容易啊！这我又多了2个粉丝，说真的，能给大家带来帮助啊，也是我最大的愿望和初衷吧。哎呀，真的谢谢你啊，杜主任。其实你看，就是我啊，之前也看过很多老师他们讲的课但是呢，就是我觉得啊，您讲的这一块啊是最有趣，它主要是通俗易懂嘛，能让我们这些人呢给记住，印象呢就非常的深刻，然后就是特别的长知识，你看您讲的呀，就是很多的一个患者的一些故事啊，我都是非常喜欢的，也是特别啊能感同身受。因为我自己啊本身也是一个患者，所以很能理解，也呢就是很敬佩您呐，作为大夫啊如此这个尽心尽责的一个责任呐。不说这个，那说说您自己具体是什么情况啊？是这样啊，我今年是50岁，平时呢就是在这个工地上干活嘛，但是有这个腰间盘突出，哎呦。你要是不犯病的时候啊，他是挺好的，啥事儿没有。但是一犯病呢，那就不行了。哎呀，特别的疼。而且就是稍微一不注意啊，他就容易犯病。你就别说让别人碰我一下，你就让我自己动我都动不了。一旦犯病呢，就是我老伴儿啊，就把我给送医院拍片子啊这些啊。大夫呢，他就是给开了点药，说是让这个回家给养着，也别大动，养一养。但是都是你说，你看我这在家。养半个月了，哎呀，也没上班，实在是待不住了，就是还好今天是跟你啊连上线了，我就是觉得我特别幸运，所以我就啊，想问问您啊，看您这儿有没有什么好的办法让我给感觉恢复？我问问您，您现在手上有没有那个基础方案，就是归期参呢？什么？有没有那个归期参呢？那没有这个，是不是？因为我是最近才开始看你节目，没几事儿。您上次这个活动我没赶上。哎呦，那您这个情况啊，我的建议啊，其实呢，之前我们给出一个方案，就是归期参配合上鹿角托盘来解决这个问题。因为腰突呢，在中医上啊，我们管它叫腰痛和这个痹症啊。那么主要的原因呢是气滞血瘀。寒湿闭阻那么归期参呢，能够很好的滋补肝肾的这个肾阳，改善这个你现在相应的症状。那么鹿角托盘呢，温肾补虚，活血消肿，就是对您这个现在产生的这种疼痛麻木这些症状呢，都是有很好的缓解作用。那么这2个方案一结合，其实对你这个病症呢，会有一个比较快的恢复效果。其实鹿角托盘也好买网上都有只不过我们就是要用饮片级别的这个鹿角托盘。然后归期参鹿汤有这么一个组方，一会儿您不挂电话跟工作人员说一下，让他把这个方子告诉您，还有包括剂量然后呢，您可以在药房先抓药，配合到一起来用一下，好不好？好的，那太感谢你了，杜主任。没事那除了这个之外，还有什么其他的问题吗？其他的没有了，杜主任。那我就不太耽误您时间了，好吧？好，那就这样，再见。好，再见。再见。好，这位朋友再见。同时也感谢杜主任的耐心解答。那么接下来进入到今天的每日学一方。每天学一方，健康不求人。今天给大家带来一个方子脾胃虚弱型的萎缩性胃炎的朋友们，您要注意听了我们这个方子里面需要用到党参15到20克，白术呢10到15克，茯苓10到15克，甘草6到8克。那么这样的一个量，这个方子干什么用呢？能够调节肠胃动力，改善消化不良、腹胀等等不良的症状能够保护胃黏膜，减轻炎症反应，促进胃黏膜的加速修复，降低慢性胃炎的反复发作的风险。那么有需要的朋友可以试着用一下。好，我们感谢杜主任的精彩讲解。那么今天的节目到这里要跟您说再见了，欢迎您明天同一时间继续收看《民有话说》，咱们明天不见不散，再见。